我姓齐，杜鑫。你等等，跟我进来。啊，很久没见过小吉穿常服了。啊，让我让解笑了。这样挺好。有你在这里，我不怕。就是从未见过。是啊，我也是头一次见。我以前只见过乐师。 至少，本王还是天机国的王，难道就保不住你？末将当真不是这个意思。王上，属下此生为王上之命侍从，纵使肝脑涂地，亦难报君恩。本王最不爱听你说这些死死生生的话。为肝脑涂地，以谢君恩。你我之间，无需言辞承诺。 那我便也与王上，与诸位大人面前，自尽谢罪。那你的意思是要死在本王面前吗？末将不敢。本王是不是很没有用？你是天机的君王，不该在意末将一个臣子的得失。本王从未当你是个臣子。小七，还从未离开本王。 身边这么久，本王自然记挂的紧。小七，本王不会让你有事。小七如今信不过本王了吗？属下不敢，只是让你们想想，怎么把人给本王救出来。小七，你是不是不相信本王了？末将从未怀疑过王上。王上，此次属下怕是回不去了。 将军呢？齐将军一人之命，换满城军民平安。小七死了，你有一条命，换一城之人。 才能帮你换回来。